迦南诗歌第663首，每一天我都需要你的帮助。每一天我都需要你的帮助，每一分钟我都需要你的帮助。面对何尝，我更需要你的帮助。主，我需要你的帮助，你来帮助，你来帮助，我需要你的帮助，你来帮助，你来帮助，我需要你的帮助。让我们一起读圣经，希伯来书4:16，所以我们只管坦然无惧地来到施恩的宝座前，为要得连续蒙恩惠，做随时的帮助。罗马书8:26，况且我们的软弱有圣灵帮助，我们本不晓得当怎样祷告，只是圣灵亲自用说不出来的叹息替我们祷告。诗篇46:1，神是我们的避难所，是我们的力量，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。参考圣经，诗篇121:1-2。迦南之音，神是我们的依靠，我们要寻求神的帮助。主题：信靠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主啊，求你让我时时刻刻活在你的帮助里。我需要你。愿你听我的祷告祈求。Amen.